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新一期的剁手风向标。杂货店店主小米在最近又发布了一款新产品——米家扫地机器人，将这一类产品带入了大众视野。那么，米家扫地机器人能否有出色的清扫能力和凭借不算太贵的售价来挑战高端品牌 iRobot 和国产品牌科沃斯呢？本期的剁手风向标告诉你。我们选择的3款产品分别为 iRobot 前代旗舰Roomba 880，国行售价高达9000元；科沃斯 Me 售价1200元；小米米家扫地机器人售价1699元。外观方面，3款产品都采用了钢琴烤漆。从这个久经沙场的 iRobot 上来看，这种产品选择这种材质不是很明智。3款的机身正面还是非常类似的，毕竟原理都相同，要有一个正面的碰撞缓冲器，所以外圈都是断点的环形设计，按键也都是尽可能设计的比较少。科沃斯1个按键，米家2键合一 ，iRobot 5个按键，比较简洁。3款中，编辑们一致认为 iRobot 的科技感更强烈，而米家的更优雅一些。而在背面，3款机器人的设计基本一致，都由边刷、主刷、方向轮、主轮以及各类传感器组成。本环节的得分如下。不管是机器人还是人力，对墙角等位置的清扫能力都比较有限，所以这一项主要看它会不会频繁的撞墙，是否能将墙角边缘的垃圾彻底清扫干净。结果看，米家在2分钟内就完成了清扫，效果比较出色。iRobot 在5分钟内未能完成清扫，有比较多的残留。科沃斯也未能在5分钟内完成清扫，中间有大量残留。本环节得分如下。如果家里是复式或者错层碰上楼梯怎么办呢？我们将扫地机器人放在桌面上，拖引小米，看它在这种情况下是否会掉落，是否能将边缘的垃圾清理干净。结果看，3款都能做到不掉落，也能将桌上的小米清理干净。但是科沃斯因为双边刷的原因，将大量小米刷向了地面，没有吸进机器内。本环节的得分如下。既然是一款扫地机器人，最重要的是清扫能力。我们选择了面粉、小米、花生米、碎纸、小魔发、脆薯片来分别模仿日常中的灰尘、果核、头发、食物碎屑等物品。米家扫地人速度最快，仅花费8分钟就完成了清扫。清洁程度一般，在区域内完成地图规划后，用非常合理的路线进行了2遍清扫。科沃斯用了20分钟，仍没有完成清扫，手动结束。清洁程度一般，在区域内进行了无序清扫。iRobot 花费14分钟，清洁程度较高，采用扇形线路进行清扫，并且在污垢较多的地方进行了2遍清扫。本环节得分如下。清理完地面，自然要看一下3款机器的尘盒。米家和科沃斯将尘盒设计在机身内部，开启上盖即可拿出，而 iRobot 设计在机身前部，需按下开关后拿出。3款机器均内置了滤网，取下滤网后可以水洗，主刷也都可以拆下，清理缠住主刷的毛发。总体来说，拆卸和清洗还是比较方便的。在噪音控制方面，3款机器没有太大区别，需控制在69到72分贝之间。3款机器人均有定时清扫、自动回充等功能，在实际体验中也非常好用。3款机器人均能准确的在预定的时间内启动打扫，在没电时也能回到笔位上充电。但只有米家配备了线图导航、路径规划、断点虚扫、App 连接控制。虽然新一代的 Roomba 980和科沃斯的中高端系列也支持了相关功能，但是售价较为昂贵。
环线得分如下。看完本期测评，你打算买哪一款呢？我们认为，虽然中宝880的清洁能力更强，但是米家的清扫方面和效率更高。考虑到在实际应用的体验，我们认为米家扫地机器人更值得推荐。3款机器的评分分别如下。需要说明的是，上述测试均在机器默认设置下进行，也就是3款机器的标准清扫模式。由于米家的设置较多，在 App 上设置强力或者风机全速模式后，它的清洁能力有大幅度加强，但是噪音也有大幅度增加。好了，本期的剁手风向标就到这里了，欢迎关注我们的微博剁手风向标，微信公众号买到，我们下期再见，拜拜。